大哥，前无去路了，爸爸，怎么办？我项羽一世英雄，想不到落到如此地步。 曾经以我的血相发誓，项羽有生之日无人可以杀刘邦。上天答应了我，但是要我用血来偿还。为我一个人的承诺，连累大家，连累了千千万万江东子弟，我于心有愧。我项羽。 向大家请罪！霸王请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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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哥，大哥，你没有对不起我们，对不起我们的是刘邦、韩信、英布这些叛徒。大哥，你起来吧。 贼为我们送行，力拔山兮气盖世，时不利兮，追不逝。智者已矣，来者可追。你是谁？大王，小人乃水渡船夫，愿载大王过江，以图日后东山再起。东山再起。 当初我带着8000江东子弟南征北战，如今只剩下28骑，我有何面目再见江东父老？你送他们过江去吧。霸王，船只有一条，载不了我们28人，请霸王上船。只要霸王能够保存性命，我们愿为霸王而死。 请霸王上船，快上船！大哥上船吧，大哥。船夫，多谢你的好意。如此就请将我的乌骓马送走。大哥，快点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霸王真是英雄，我心中有愧。自古以来，胜者为王，败者为寇，何愧之有？ 应将军，未免太妇人之仁了。小心，好像项羽一般落魄下场。霸王，快上船呐！霸王，快上船！霸王，快上船呐！霸王，霸王。如今敌我对阵，你们如此哭哭啼啼。 就不怕丢了我们楚军的威风吗？拉马，乌骓马，对岸就是故乡，你快点回去吧，上船，上船。 生为鬼雄，我们江东子弟顶天立地。刀，好，哼，上马，上马。
I want